我们回来看这一波疫情。这波疫情不止让中美关系现在剑拔弩张，同时也让全世界陷入了抢物资大作战。我们过去在连续剧经常看到那些盗匪说：“此树有我在，此路有我开，若要由此过，留下买路财。”这不是连续剧的台词啊，这现在在国际之间就是这样的情况。我们来看到，德国采购了600万个口罩，货到付款不见了。德国就说：“谁拿了我的东西？”结果呢，德国自己去拿别人的东西，传德国把瑞士的一些口罩啦、医疗物资给拦截了。哎，这个台湾的作业显然有很多国际的这个单位在抄。第一个，3月初的时候，德国就已经下禁令，任何医疗用品只要经过我国内，我管你谁订的，我管你是转运，你过境就扣押。怎么可以这样子？他就是这样，所以连 3M 啊 ，3M 在德国有一家工厂，他生产的这个医疗设备本来要给美国的，那是美国订的货。哎，那是美国订的货，而且就是美国的公司、美国的单，就德国说，这个、啊、麻烦你留着。然后结果记者跑去访问3M 的公司，他们说。没有啦，也不是扣押，是我们统一由国家支配。好，恶人自有恶人磨。最近就是大概在20号左右，应该有一批600万的 N95 以上等级的口罩要运到德国去，那是德国联邦国防军哦跟厂商订的，因为他们第一批要整个配发下去，包含了卫生单位要全面发600万的。口罩，这总共大概将近70亿新台币，结果不见了。他们要在肯亚，原来要在肯亚的机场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就你把货给我了，我给你60亿新台币，结果没啊。等一下，一手交钱一手交60亿啊？哎，对，因为货到再付款，就这么简单。好，那但是问题是，那货既然不见了，就不用付钱了。好，我跟你讲这个事情哦，还有经过查证，这是《明镜周刊》。德国最大的刊物报道之后，联邦国防军的发言人承认说，对，确有此事。可是今天又有一个怪异的逆转，肯亚机场在推特上面写说，没有啊，我方完全没有任何口罩来到我机场的资料，这假新闻。不是，所以啊，现在口罩都会无缘无故突然消失了，现在口罩不见。好，你知道德国的600万的口罩不见，好，这也就算了。瑞士当时也发生过一个事情，他们在3月初的时候，因为德国的口罩禁令就是医疗物资扣押令下得很早，3月初，可是瑞士早在2月底的时候就跟德国一起合买口罩，那你订多少份？对，跟德国合买哦，然后瑞士说我要24万份，结果这个一进德国，然后要开始运，他还成功的分运哦，就德国把德国的这个货拿走了。然后要开着卡车把这24万份的口罩运过边境的时候，这边境被拦，而且拦了之后就扣押。你知道这个事情严重到瑞士召见德国大使，说怎么发生这种事情，给我解释。后来不知道到底到了没，因为还有另外一个更惨的国家，意大利。意大利也被拦了，意大利也是订货，他更惨，他根本不是跟德国核定，他是从外地有。订了大概24万片哦，不对，他更多，83万副口罩，但是他只是经过德国机场转机，他只是经过那边转机，一转机就被扣押，根本飞不出去。所以你知道导致意大利发生什么事情？意大利你知道的精品品牌啊 ，Gucci 啦、Prada 啦、Bulgaria， 今天最新的消息是 Salvatore Ferragamo。都加进来做口罩、洗手乳跟防护衣，为什么？因为外面本来要来的货没到，结果那一批货，意大利说：“哎，这我付钱了，哎，我也订了，那个付了是吧？”对，那已经付钱了。所以将来买口罩一定要货到付款。对，而且没有，他要先付，他先付，想说一定要给我，结果他就跟意大利就跟德国抗议，然后德国说：“哦，既然这样子，那好，走，我们去找这批口罩，他在德国机场不见了。”就没有，意大利说我后来找不到这批83万的口罩，不知道到哪里去了。现在全世界都在抢医疗物资，甚至有很多的医疗物资会突然之间莫名的消失了。这个时候呢，救世主出现了，中国说来来来，我的疫情减缓了，我给你们，我卖你们。但开始有人抱怨说，他的东西好像怪怪，不太好用。
政者的耿爽很不爽，说那你要是嫌我的东西不好用，你不要带啊。如果有人说中国制造有毒，那么请说这种话的人不要戴中国制造的口罩，不要穿中国生产的防护服，不要用中国出口的呼吸机，以免他们染上病毒。耿爽为什么这么不爽呢？因为啊，捷克说他花了千万跟中国买了快筛剂，结果发现他的错误率有80%，就开始显嘛，然后这个东西不太好用，耿爽就很不爽。我们这样讲，他花了1677万哦，不是那个什么这个风月同天赏梨不是，是他真的花钱买了，买回来之后发现假阳假阴哦，错误率高达80%。你知道80%听起来很夸张，对不对？我跟你讲，那个结果变成，你不能因为现在大家都缺物资，大家就要花钱买一个80%错误率不能用的东西、啊。我告诉你，80%还可以用，为什么？因为错误率高达80%，就它测出来是阳，大概有4倍机会你是阴；它测出来你是阴，你有4倍机会你是阳。你那这天是怎么用嘛？你不要冷消微嘛，当然80%错误率就是不能用。那所以这个不能用，所以捷克就大家抱怨，然后再加上这一阵子大家都想说，哎、欸。这个中方的疫情已经结束了，所以大家跟他们买呼吸器、买口罩、买防护衣，那又嫌好，但是人家国外媒体嫌是有道理的，不是单纯的仇视中国。因为过去啊，曾经有人卧底进过中方的口罩工厂，你知道看到那个状况极其之吓人。你仔细看，他口罩工厂没有消毒。口罩机没有消毒，口罩的设备呢，整个环境又脏又乱啊，全部都是用手在那边弄，你中间手都接触过了，那个颜色还粘到手上，然后再放在那个空间里面，自然而然让它接触大气。就彭姐，原来是不是应该要杀菌，是不是应该无毒，结果这样产出来的产品没有符合标准啊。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到底大家要如何相信中国出产的医材？而且他们的医疗垃圾处理也不是很好，哎，据说还拿去做玩具啊。我们这样讲，有一些医疗垃圾，你去医院的时候就看到有说啊，你这个沾血的棉花的不是吗？对，沾血的棉花、防护衣、手套，要特别拖这里，我们要再去烧掉。结果现在发现那个东西，他们的环保公司收了之后，没有把里面可以用的东西，第一个。有很多的很危险，他把针头也放在里面，小朋友去捡之后会被刺伤。第二个，那些棉花呀，那些塑胶制的制品应该都要烧掉，就没有。他们竟然有人把那个，因为这个东西体积大又松软，竟然把人拿来当作娃娃或者是熊玩偶肚子里面的填充物，你看多么吓人！而且他们的注射器也没丢掉。注射器我刚才要讲很危险，因为注射器跟后面的那个液体，就是你有时候用疫苗或者是用各种各样药剂装在玻璃瓶里面，对不对？对。正常来讲，针头跟这一个打的针，如果很彻底的话，通通都要烧掉，就焚毁的。结果他们不烧，就变成又捡回来。你想想看，那个大妈拿的，他们现在就是在像我们在做资源回收那样，他们就在捡那些东西。那个手捡完了之后还拿去卖耶？对，那个手其实完全不能碰。好，第一个，你手碰你本身有可能得病；第二个，你再拿去卖，那个消毒怎么够？那如果消毒都不够的话，会有二次污染。所以我们要讲的是，不是世界各国嫌弃中国，而是中国过去的确在医疗器材的处理方面没有达到标准，记录不好。好，我们回来看啊，其实说到中国，昨天湖北解封了，紧接着4月8号武汉也要解封了，但真的清零了吗？武汉现在面临双重危机，哪双重危机呢？第一危机当然就是它的清零问题，它到底是真清零、假清零，有没有可能会有复发的危机？第二危机，想不到三峡大坝有溃坝危机，而且网络疯传，很可能武汉没有办法幸免于难。我们现在讲三峡大坝，三峡大坝有溃坝危机啊？对，其实它这个问题已经很久了，因为它盖好28年了嘛。哦，那最近呢，就有一个这个经济专家，这个画面很惊悚哎，你看它这个是。
上游出现了大面积的山体滑坡，这不是拍电影哦，这是真实的，这个在上游出现了大面积的山体滑坡。那你看，如果说这样子的位移一直在加剧的话，那这个专家就预测说，哇，那你这样子可能两年之内呢，三峡大坝可能就会全面的溃坝。那你不止武汉啊、南京、上海啊，你可能甚至半个中国都会有沦落的危险哈。那事实上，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这个中国问题专家这个长大坝的这个专家哈提出这样子的危机。他之前在去年七月的时候就有提出这个卫星的比对啊。好，画面上这是卫星比对图。对，他说你看哦，这个跟当时盖好的时候呢，这个三峡大坝就一直在变形，产生变化，在变形。对，那变形呢，这个就会慢慢的有危险，所以他就提出示警。可是你知道，每次当这种市井的这个言论出现之后呢，这个官媒啊，就中国的官媒就马上就会说，哎呀，这个是正常的现象啦，而且这个位移哦都是在设计的允许范围之内哦，搞到最后啊，他还把这个卫星图给他屏蔽掉了，就反正就一直在这个掩盖他这个三峡大坝有危机的一个言论。那事实上呢，这个中国问题专家就一直在跟他预警，是说，他说我告诉你，你当时在盖的时候啊，你的品质就非常的差，甚至在2003年的时候，他还被人家发现说他在盖的这个当时，他那个表面呢、啊、就有80多条的这个裂缝哦。你看有裂缝就会怎么样？就会慢慢的漏水啊。你漏水到最后一定会变形嘛，变形最后你就溃坝，溃坝到最后你当然就报废啊。而且当时还派过军队去处理，但是没有办法处理啊。对啊，军队是另外一个问题，可是他也还有被人家发现说，他当时2006年完工的时候，中国的领导人完全没有一个人来出席这样子的一个典礼啊。为什么？对，那就是因为大家知道是千古攻击啊，为什么不出席？是，大概有两个吧。第一个就大家知道这个问题品质很差嘛，那第二个就是未来如果出问题的话，那谁要来负责？所以呢，就中国问题专家就有提出说，当时很多的人就写信给江泽民跟李鹏，跟他讲说这个有问题，你绝对不能盖。那为什么到最后还是执意要盖呢？那李鹏在2003年出了一本书哈，叫做《三峡日记》，他就把所有的决策都推给了江泽民，就说甩锅江泽民，对，就说这是江泽民要盖的。那为什么江泽民执意要盖？然后中国问题专家就有爆了一个料。说你知道吗？这个三峡大坝是花了多少钱盖的？花了1800亿盖的，但是其中呢有1100亿的人民币哈，是来自所谓的三峡基金。那这个三峡基金呢，都是从这个老百姓缴的电费里面啊，我把你征用的，把你这个征收这种特种基金哦。那这种基金都会进到谁的？老百姓知道吗？老百姓知道，对，但因为你是三峡的这个建设基金嘛，哦、但是在电费里头啊，对，但是你这个基金最后进了谁的户头？他们就质疑说是进了江泽民这几大高官家族的户头，江泽民就从其中牟利嘛，所以就说这么多的钱，而且更夸张是说你盖完之后呢，那就不要收啦，对，但是还继续收，换了一个名目，就把工程建设基金改成叫做重大水利基金，我继续给你收，我继续 A， 所以为什么宁可冒着这种要溃坝的危险，你还是要把它盖完，就是有说，就是直指矛头指向江泽民，恐怕他从里面获得不少的政治利益。好，那我们就再看一次哈，三峡大坝真的有溃坝危机吗？画面上你所看到就是出现滑坡位移的情况，那真的非常的恐怖哦。对，特别是媒体点名武汉会首当其冲，没错，所以其实武汉老百姓也很担心呢、啊。那武汉老百姓还担心什么呢？因为马上就要解封了，有没有可能会有复发危机？政府说清零是真的清零了吗？连陈时中我们的部长都不信。那我相信其他国家或者我们到你刚才提到的那个国家也不会有卫生部长坐在这让大家这样子就一直问嘛。在中国里面它相关的疫情我那天就讲过，如果能够减缓我们很高兴，但是我们必须要观察，为了很多国情的关系而没有让其他人知道，那未来以前会有，未来就不能保证它没有嘛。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武汉即将要解封了，4月8号就要解封了，但现在笼罩在复发阴影下，特别是有最新研究说武汉表面上好像疫情减缓了，但其实又在隐匿疫情了，因为武汉至少有60%的感染者尚未被发现。
为什么有这么多的这个你说六成的感染者没有被发现？当然有几个原因啊。第一个原因就是说，包括这个武汉的医院现在呢，就是基本上对于无症状感染者他也不做检测，那除非你是这个有头有脸知名的人物，他才帮你做检测，不然你一般的民众你上门就说，哎，我可能有感染症状，他也不做检测，不检测就不确诊，不确诊就不会有数字，对，就数字不会再往上飙嘛，这是清零大家第一个怀疑嘛。那第二个呢，就是说如果真的像你讲的状况这么好，那为什么最近你临近的县市，包括重庆、浙江大学，好，还有三支这个大这个医疗人员，为什么要赶赴武汉去做救援的这个任务呢？好，我们来看这个新闻，是全部留在武汉。如果武汉已经清零，那为什么所有的医疗团队全部留在武汉之外还不够哦？有三支浙大援鄂医疗团队啊，有三支医疗团队，浙大的援鄂医疗团队接受了新的任务，赶赴新的战场。这个战场不是已经清零了吗？对啊，那为什么又是新的战场呢？所以这也大家怀疑的地方。而且浙江大学他派了453个人，这么多人的一个团队，所以大家就会觉得说，哎，那你武汉是不是其实不是你讲的那样子一个状况？那为什么担心他会有复发危机？是因为现在因为中国的经济出了很大的问题，所以习近平希望大家赶快复工，赶快复工，大家都不敢复工，也不想复工，那怎么办呢？他就下了一个命令。什么命令呢？我们来看，这是甘肃省市场监督管理局的一个命令。对，命令蛮有意思。他说，党员领导干部要带头去下馆子啊，而且呢，每周消费不能低于200块。你们带头去外面吃吃喝喝，告诉大家说没事没事了，现在疫情已经过去了。我们很担心，这不是很夸张吗？这不代表一群人要开始聚会了吗？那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禁令？因为呢，中国的这个烹饪协会他就公布了一个数据啊，他说93%的这个餐饮业啊，基本上呢都已经关门了。哎，93%的餐饮业影响这么大啊？那另外有没有关门的，也有78%的营收是损失高达100%。所以他为了要救餐馆、救这些餐饮业，所以他就是叫你这个带头啊，政府官员开始带头，你就去给我餐厅消费就对了。而且呢，刚刚你讲的哈，就说这个每周的金额还要超过860块钱。然后说要请职工及亲属带头吃吃喝喝。对，可是你有没有想过，救经济啊，你在拼经济的同时，你一群人又聚在一起，那么还政府官员带头，不是又多了感染的危机吗？而且外传他们有人被丢到山林，这是真的假的？对，这个最近就是武汉的这个市民里面在爆料啊，他就说呢，这个哈，你看武汉都已经这样的状况，他们的偏乡医疗资源就更缺了，那更缺怎么办？就只有两种状况，一种就是把你全部封村，把你锁起来，你就是等着自然康复，不然就是自然死亡，死了怎么办？就把你埋在山中。那就是有一个这个住在武汉的市民，他说他打给他的一个侄媳妇，他侄媳妇就住在武汉附近的偏村里面，然后侄媳妇就跟他讲说，天哪，我们现在已经全部封村了，那政府呢每天都会派人来做两件事，就是敲门呢，如果你家呢如果有回应的话，就代表你整家都活着，那活着他就走掉了。可是如果敲门你没有回应的话，哇，他就带队破门而入，然后就发现全部人都死了，死了就收尸把你埋在山里面。所以这就是其实这个是偏乡里面的医疗资源一个蛮可怜的状况。好，武汉4月8号解封之后会不会爆发新一波的危机呢？